太奇葩了，他们家里还养了一只宠物。当然了，这还是粉丝说的，很明显这玩意压根不是里面的角色，当个笑话看看就好。估计是某个博主将歌曲跟这个小动物结合了，所以有了小动物唱歌视频。我好困啊，让我睡一觉。打交过程省略，直接组装。你们看到我的眼睛了吗？可我还是什么也看不见。别急，接下来交给我吧。这玩意看起来像个猫。这几天刷游戏主播的视频，才发现当玩家捡起地上的锤子时，还能听到那老太太的笑声，给你们听一下。这声音是不是很魔性？出了房间才发现，老太太竟然会飞。地上跑着约翰，天上飞着老太太，看你们哪里跑！宠物做好了，看成品。